远方飞来了一只红蜻蜓。红蜻蜓的翅膀是阳光做的，所以它每天在阳光下收集阳光。泥洞里有一只鼹鼠，它的眼睛瞎了，什么也看不到。红蜻蜓想了好久，终于把阳光翅膀送给了鼹鼠。用阳光翅膀孵过的眼睛马上就亮了，可是复明的鼹鼠看到了什么呢？红蜻蜓说："等我收集好阳光，夏天就要过去了。"